好不容易考上研究生，结果发现研究生差距还蛮大的啊。当然对象是一方面啊，就读研之后你会发现有对象那自己玩，然后没对象的是单独一群人在玩。当然今天不说对象那个事情，毕竟研一不找对象的话，可能后面也难嘛啊。但其实想说什么，就是科研呀、进度节奏呀、规划上，真的我发现怎么差距能这么大呢？研一开学的时候吧，我觉得大家进度都是差不多的啊，可能大家都是忙着这个课程嘛，要修点这个学分，对吧？反正1等奖学金呢，努力争取吧。但是你同时没想到是研一毕业的时候，人家已经可能手握几年的 CI 了。然后研二的时候呢，你终于开始走进这个科研正轨，但结果发现人家呢更上一层楼了啊，已经这个申博了啊，这时候层次又拉开了啊，你只是一个科研进阶的小白，人家呢已经成为一个小博士了。以后研二毕业的时候呢，你又发现同样是硕士嘛，对吧？你呢可能大论文还有一半，人家呢可能已经搞完了，下学期呢是整着说实习啊、找工作之类的，或者安排别的事情，然后自己呢还得瞎忙活半个学期、1个学期，这样才能开始写大论文。所以感觉到哇，差距怎么能这么大呢？然后又看到大家平常说一句话，就是你的创新点是什么？哎，所以真的这句话一说出来的时候，我相信很多硕士啊已经这个破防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确实毕业是要紧的呀，创新点是啥？没想好，然后答辩老师说，哎，不好意思，这个你延毕啊，没通过，那不挺惨的吗？天哪！但是你对比别人，开始结束，哇，下学期已经开始嗨了，已经开始放飞自我，天哪！怎么是这样子的哈？实在搞不懂，真的是。